庶民们，大家日子在这几年过得都并不好，可是我们看到现在这个时候，民进党他们因为看到韩国瑜有庶民的支持之下，他们想把韩国瑜打成假庶民。在今天的时候，韩国瑜公布了他的房产的投资了，一笔是赚，三笔是赔。但是同样的，蔡英文要不要来同样解释？你把你的投资的东西全部公布出来，让我们大家批判起来嘛？刚刚立刚已经讲了，韩国瑜买房子那是怎样？他超过60岁了，在这个社会打滚也超过30年了，不是跟你跟我一样？你有没有想要买房子？你不要告诉我，不要很矫情说我没有。我们大家都想买房子，有什么错？当你有一点点钱的时候就买小房子，有一点点钱再买大房子，啊，就换房子嘛。他今天已经讲了，他今天在记者会上面清清楚楚告诉大家，30年我换过房子，小的换大的，啊，换过5次房式房子，不是同时拥有5栋房子。听清楚，在这个买卖房子当中，有一次有赚到钱，他很诚实说他跟他太太大概就是500万获利，其他3次都赔了，都赔掉了，很笨哎，啊，这样子把他说成炒房，那你们标准会不会太宽了？这样叫炒房哦？我现在要讲公平这两个字。如果韩国瑜今天都这么诚实，清清楚楚交代买了什么房子获利多少，买了什么房子赔了多少，500万哦，记住我刚说这个数字。另外一个参选人是谁？是蔡英文。来啊，大家公平好不好？33岁拥有15笔土地，我们都倒背如流了，获利1.8亿，你手上还有一些大安区的豪宅，拿出来讲啊好不好？谁是庶民谁是权贵嘛，拿出来讲啊，你敢不敢呢？来讲啊，是不是？这是不是公平？你定义什么叫庶民？我是不是庶民？我现在身上没有任何的官位，啊，那我手上只有一栋房子，那这栋房子早年买的时候只是几百万，但是30年过去了，现在可能超过1000万。我请问你，我是不是庶民？对不对？庶民不是这样定义的，庶民就是没有特权，啊，这个跟一般人一样。那我觉得我跟韩市长在没有担任任何官职以前，其实我们都是庶民啊，所以这个不要把庶民讲得说好像一定要穷到住一个小房子才叫庶民，庶民就是没有特权，跟一般人一样，就是这样而已。好，那今天来到台南，过去几十年以来，我们台南人非常的骄傲，我们台南有出总统，对不对？对。可是为什么后来台南人不太谈这个人？我们来讲讲扁家好了，虽然我知道你们也不想再讨论这个人，但是我们来讲一下买房子嘛。扁家很会买房子啊，扁家在南台湾有3户100平以上的买宅嘛，获利就有6000万啊。哎，不要忘了，刚刚韩国瑜买房，然后又卖掉，啊，又赔钱，一路大概就欠的500万嘛。啊，人家一出手6000万获利哦，我说获利哦，哦。不要忘记了，2008年金融海啸，人文首喜，人家一口气就买2户哦，获利也有3000万哦。啊，再来，不要忘记了，陈信瑜住在你们台南是不是？啊，林隆哉哦，你们邻居哦。啊，有人住在云非凡的吗？没有。啊，你们这样子就不如陈信瑜了嘛，是不是？好，啊，听说呢，这个房子也蛮贵的，好。但是呢，扁家很厉害，是他们买房子，我们一般哈，厉害一点的大概可以8折，他们大概有7折，这样前前后后也可以获利6年来1800万。倒回去，韩国瑜30年买房子卖房子多少？现在都不知道去哪里了。公平啊，好不好？没关系，我们要公平嘛，来啊，来比呀，我们再来比。当韩国瑜房子的事情，你们穷追猛打，每一个在穷追猛打这些立法委员，把你们自己家房子拿出来讲嘛？来看一下赵天麟，对不？4900万贷了3500万，你为什么能够贷7成？啊，韩国瑜南港房子没有买，最后卖掉了，就是因为他贷不到这么高的成数嘛，就这么简单啊！我们不是理财专家，可是我们脑筋也很清楚，公平嘛。我们要的就是公平，不是吗？一个立法委员的全国不分区名单看得出来不公平，那个里面没有任何一点公平。
你给我们公平。我最后讲一件事情，我自己是媒体人，来啊，你民进党政府每天一直批评媒体，每天都说你们是假消息，每天就骂电视台，说你们很不平衡。好啊，你要新闻平衡，你要公正。我问各位，今天哈，如果国民党吼大大，敢提名王佑正或戴立刚成为不分区立法委员的话，不要拍手，不要拍手，绝对被骂到死。我们用同样的标准去看他们好不好？那为什么他们可以把隔壁台那个政论节目的主持人提名为全国不分区立委？凭什么？他现在还在主持节目。我不是对这个主持人有意见，我是对民进党有意见。你这种做法，你就是在拉拢跟笼络政论节目主持人，不就是这样吗？什么叫公平？什么叫公平？什么叫媒体的公正？从来都不是。你喜欢的媒体就是公正，你不喜欢的媒体就不公正，不就是这样吗？蔡英文，还给我们公正，对不对？哎，刘凯先啊，我们看到现在这时候，民进党打韩国瑜可是打得不遗余力啊！韩国瑜坦荡荡的把东西都给拿出来给大家看，没想到现在这时候，民进党里面许多人一看之下，哎呦不得了啊！没想到韩国瑜比我们还穷哎。可是我们看到现在这时候的民进党不分区的名单里面居然把媒体人也给放了进去，哎，现在这时候绑着媒体以后的传声筒全部不都靠这些媒体发声啦？好多啊，哦，独家新闻啊，甲大家讲讲，食到六十出头岁，做过三届议员，三届立委啊，哦，啊安尼，双手两片姜，买两间啊厝，啊因即栋我就甲你讲，透火透得，上高傲慢嘞。夭壽哦，韓國的偷生囝，看一个影，讲生一个囝，一礼拜后讲，哎呦，讲生两三个，一个月后讲哦，外口生一堆，啊，即马去用过啊，白白保安啦，甲你念到哦，哎呦，钱一堆哦，讲伫加拿大一间豪宅，偌大间呢？用因查某囝的名藏起来哦，嘿，查了，你看那到处无？有嘞，真正有嘞。另一查讲安那，25.5平，伫地下室，有伫地下室。为啥物？望子成龙，成龙望女成凤嘛。我嘛捌甲阮囝送去美国读册。是咱无法逃避一间厝，26平，凹伫地下室，太贵呀！都两个囡仔伫遐，安尼有傲慢无？实在讲诶，伊就是要甲你抹黑讲，哦，恁遮庶民钱足济，咱内底嘛有足济人钱足济啦。庶民毋是平民诶，对不对？属龙刚凶，这叫做庶民百姓，你内行的，所以民被刮到什么刮？管理上靠民进党这些官呢，拢讲讲的拢会赢，对无？对。输30万票，做院长，啊，谁那赢15万票的，袂当选总统？输20万票的做部长，输15万票的啊，做副院长会行业未？我迄一日哦，今仔只都土地公伯啊啦，但幸福宫的门口我讲啊，伫庙口讲话就是春天凉啊，无等于阴暗就甲你脱网啊啦，对不对？我去上帝公庙拜拜，你敢知影呐？迄上帝讲者伫顶头吼，我落去台北新北市去板桥，甲迄个柯志恩做算啊，爱落办伫迄个上帝公庙门口啊。
我一个入面哦，上帝讲怎啊开巴搞我念一个就对了哦。伊讲两届，等下出你，你爱讲给因听，庙口很济人，跟咱今仔差不多，比咱较少一撮，差不多差不多啦。听到我要去，就一堆人来啊。我敢若讲安尼，遐下底问我，哎、欸、啊，上帝讲讲安那啦，你唔得讲给阮听对不对？嗯、你们要听无？上帝讲偌紧呢？本来逆正捌，尾仔逆倒捌。伊讲讲予外口人听，讲恁遮人啊无照道理啊，天就无照家己，所以恁若要阁继续当予蔡英文，恁就真歹过。伊讲我若知影，输300,000票会当做行政院长，输150,000票会当做副院长。输200,000票，会当做部长。那安尼，我当机时，上帝讲破输缴，都免断句，应该会当升起来做玉皇上帝，对不对？ Yeah. 所以上帝讲足受气，所以以后恁唔通阁讲上帝讲破输缴是啥？断句哦，唔通阁讲啊，已经足硬啊。啊，若阁破输会当升官，大家嘛要破输，但是。因这党若跋输缴，就兼甲你切缴，兼扁倒。所以这个纽扣甲抹乌抹红，拢总来啊，招数拢总来。所以拄则有人讲甲真艰苦，哎呀，两家啊委屈，无啥物委屈。为着咱子孙的未来，咱大家挺身而出。民主下昼2点外坐伫遮，佫比我较委屈的啦，对不对？所以咱同心。行同路，唔免烦恼。好，才有过来的，有台中的，还有嘉义的，吼、哦，过来的我到倒，因就行到倒，不要紧，咱要有坚定的意志。